关注。哎，先生可以耽误你一点时间吗？是。我是街头维修师，那我店里最近有推出刮痕修复的服务，你们有时间可以来体验看看吗？不需要，不需要。哎，不好意思，那拜托了，来体验看看啦，好不好？好吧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他们的 Apple Watch， 诶，果真有一个明显的刮痕。Magic。修好了，你看一下，完全没有刮痕耶。做的还行吗？可以啊，不错啊，完全没有刮痕。谢谢哦。有机会记得帮我多多推荐朋友的。好，好，感谢哦。谢谢，对，拜拜。拜拜。关注Watchman，让你微笑不照片。